昨天专家会议结束之后，重新扩大这个预防性下架，也就是说，第一层的食品这些油品当然都是要下架，没有问题。那么至于第二层的食品呢，我们把它分为2类。如果它还是以这个原型油的方式贩卖的加工食品，一律下架。那么用到这个问题油品成分超过20% 以上的，也预防性下架。那当然，这个业者如果经过检验之后证明安全，那当然之后再重新上架。好，所以这个是第一个昨天所确认的原则。那么至于呢，其他不属于预防性下架的这个第二层的食品，那么就由这个食品业者呢，应该主动的公开资讯，到底是哪一些的品项，那么涉及到使用到这个问题油品，所以这个是昨天会议结论之后新的规定。那么希望所有的业者配合，在明日就是7月6号午夜之前能够完成。在这个中联油品没有厘清这个事件的原因，完成改善之前呢，不准复工。好，致癌油之前已经有第一波把所有的产品下架，但是现在呢一度引发，那是不是上头还有一些有问题的？因此现在扩大下架哪些东西呢？任何含有致癌油的调和油呢，加工品有超过2成以上。7月6号在明天之前要预防性下架。这当中呢，高含量的加工制品包含了糕饼的点心类啊、调味跟酱料、油炸跟即食食品类，以及烘焙，也就是所谓的面包跟吐司。好，等到检验合格，这所有的东西在扩大性预防下架，才能够再重新上架。问题油品全台流窜，人心惶惶，但第一时间只下架原型油品，引发舆论抨击。如今政策急转弯，昨天重新这个扩大这个预防性下架，用到这个问题油品成分超过20% 以上的，也预防性下架。紧急发函通知257家受影响的下游加工业者，7月6号之前，所有原型油品，例如调和油以及使用问题油超过20%的加工品，一律先下架。不属于预防性下架的这个第二层的食品，那么就由这个食品业者呢，应该主动的公开资讯。那么到底是哪一些的品项，那么涉及到使用到这个问题油品？高含量的加工食品常见的有糕饼、点心、油炸跟即食食品，像是泡面、炸鸡，以及调味酱料、沙茶酱、沙拉酱等等，还有烘焙产品、面包、麻花卷。这些食物如果问题油含量超过20%，都要先下架回收。都外食，就比较怕会担心到这部分的问题。小朋友还这么小做，这部分对他们冲击应该都还蛮大的。是严重啊，但是如果是身为消费者的话，我觉得我们很难自己知道吃到的东西有没有。一级致癌物苯醃芘毒性远高于苏丹红，这次超标高达4倍。专家研判问题出在原料巴西大豆，含水率高，热损伤明显，导致苯醃芘含量偏高。外界把矛头指向中联油脂，转换原料产地。中联油品没有厘清这个事件的原因，完成改善之前呢，不准复工。中联油脂解释，多年以来都是美国大豆跟巴西大豆产季轮换，但明明4月就接到下游通报，中联油脂却到6月底才告知食药署是否涉及隐匿，持续调查。三立新闻徐兆伟、熊伟台北采访报道。部长，可以帮我们讲一下，现在针对这些问题油的做法，是不是有扩大要预防性的下架？好。有关这一次这个中联的油品的事件那么从一开始我们这个食药署呢是根据在106年那个时候就定出所谓的食品违规事件的回收、下架、销毁的一个原则那么以第一层的这个食品呢是要全面的下架。那么第二层的食品呢，则按照如果是卫生标准的话，它会去按照它是外餐，或者是有毒物质，或者是违反卫生标准，有不同的这个原则。那么按照这一次这个事件的本质呢，它是属于违反卫生标准。那么以当时候所定的这个处理原则呢，是属于这个第二层食品是不需要下架了那么不过呢，我们认为呢，这个食品安全
跟民众食用的安心，这个是最重要的哈。所以在这个事件发生之后呢，我们也在积极的想办法，要能够呢这个在科学的依据之下去做最安全的保障啊。所以因此呢，才在这个昨天的下午，那么邀集了食品安全的各个领域的专家重新讨论当年的这一个处理原则，那么按照这个事件做调整，所以后来才做出在昨天专家会议结束之后，重新这个扩大这个预防性下架，也就是说，第一层的食品这些油品当然都是要下架，没有问题。那么至于第二层的食品呢，我们把它分为2类。如果它还是以这个原型油的方式，这个贩卖的加工食品一律下架。那么用到这个问题油品成分超过20% 以上的，也预防性下架啊。那当然，这个业者如果那么经过检验之后证明安全，那当然之后再重新上架。好，所以这个是第一个昨天所确认的原则。那么至于呢，其他不属于预防性下架的这个第二层的食品，那么就由这个食品业者呢，应该主动的公开资讯。那么到底是哪一些的品项，那么涉及到使用到这个问题油品，所以这个是昨天这个会议结论之后新的规定。那么希望所有的业者配合，在明日就是7月6号，那么午夜之前能够完成。好，所以这个大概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呢，昨天的专家会议呢，也检视了这个初步的这个事件的报告，也就是卫生局那么进行调查的这个初步的报告。那么从这个初步报告里头呢，逐渐的去厘清可能的这个哪个环节上需要去强化，所以接着呢也会扩大检验。好，那么初步呢会先从这个中联呢，那么它在制程当中还有原料的检验方式要做改变。那么这个会在没有完全改善之前，那么不准复工。好，所以这个是第二个要求。好，就是在这个中联油品没有厘清这个事件的原因，完成改善之前呢，不准复工，这是第二个。那第三个呢，当然这个我们跟昨天也很谢谢这个很多的食品业的相关工协会一起出席，那么也达成上街的我们的处理的共识，那么大家也愿意配合，也在此一并感谢这些工协会的合作。部长想也问一下，民众党的陈昭姿委员质疑说，为什么是设定20%？那有没有办法精准匡列到哪一些是20%的加工？好，这个当然这个一切呢都是我刚刚提到106年定的，当时候也是专家的会议，大家共同决定。那么这一次呢也是这样，因为从过去以这样的这个一样的这个逻辑来推论，那么按照这个安全的浓度，这一次呢所验出的最高是8个 ppm， 也就是超出我们原本的安全2个 ppm， 大概是4倍。所以以这样的推算，那么合理的推算，那么把它下降到20% 以上的需要预防性下架。好，所以大概是昨天的专家会议有这样的结论。这样。那部长现在是扩大调和油也要下架嘛？可第一时间调和油并没有下架，对，是因为受到舆论的压力才下架的。也是昨天大家去讨论出来，因为这个原型油这个还是以油的原型样态贩售的商品也都预防性下架，然后去先检验合格之后再上架。那中联的部分有相关隐匿的情况吗？因为他4月就接到南侨的通报。在这个昨天的讨论过程当中，还是有提出多点的疑问。好，所以我们应该是这个礼拜，今天礼拜天了，这个礼拜呢，那么我们食药署还会跟这个台中市卫生局，那么也会配合检调，那么会再进行进一步的这个实地的勘查跟讨论厘清这样。
部长，第二层的产品有291家业者嘛？那不管是超过多少的比例，或者是有没有预防性下架，所以中央会主动公布这291家业者名单有谁吗？这个名单大家都已经有了啊，现在是要产品的名称啊，所以现在我们要求业者那么公开的是它的哪一些产品，那么属于刚刚讲的，一共是属于原型的油。这个调和油的啊，就是油的样态的产品的项目。第二个是超过20% 的，这个是什么？还有其他是低于20% 的是什么？有用到的，所以都会公开。那如果没有公开的话，没有自己公开会？我们就会按照这个这个食安法、食品安全卫生法的这个法规来处理。好，谢谢。好，谢谢。那想再问一下，就是本来好像今天下午是有服务训的行程。到新竹那边去。昨天。昨天那个是因为临时因为要开会所以取消的吗？不全然是要开会取消啦。我想这个在这个节骨眼不需要因为有一些纷纷扰扰、不必要的争议、模糊的焦点。那么我们正在努力的处理这个食安的事件。那部长，我想问一下，那所以除了那个产品以外，如果是流向小吃摊、便当店这些的话，食药署会不会要求地方也要来查？现在最主要是以食品加工业者为主要啊，因为它的影响层面是比较大。那么至于其余的这个流向呢，则由地方卫生局去处理。